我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小猪佩奇，波利去游船。猪爷爷要带佩奇和乔治坐船出游了。鹦鹉波利也一起去。猪爷爷，你有没有带你的手机呀？我带来了，猪奶奶。小心不要掉进水里啊。不会的，猪奶奶。你开机了吗？开机了，猪奶奶。再见。再见。狗爷爷在这里。你好啊，狗爷爷。你好，猪爷爷。今天是个出游的好日子，我本来也想去的，不过我要清洁我的船。我想不明白你为什么还要清洁你这艘生锈的船，真没想到它居然还能飘起来。这艘生锈的船会一直飘着，即使到时候你的旧船已经沉没在河底100年了。猪爷爷和狗爷爷是最好的朋友。全速前进了。再见了。我是这艘船上的船长，当船长让你们做什么的时候，你们就要去做。遵命，船长。遵命，船长。鹦鹉波利会重复别人说的所有话。乔治，把旗子升起来。乔治，把旗子升起来。佩奇，敲响铃铛。佩奇，敲响铃铛。爷爷，我可以来做船长吗？拜托。好的，要做船长的话，你必须戴上这顶帽子。现在佩奇是船长了，大家都得听从他的指令。敲响铃铛，转动陀轮。遵命，佩奇船长。在船上跳来跳去。佩奇船长很喜欢指挥别人。或许还是应该让我来做船长吧，我们可不想让船撞上什么东西。掌舵这件事情可没那么容易，但幸好我很擅长掌舵。哦，糟糕，猪爷爷的船撞上了一个小岛。爷爷，我们动不了了。我来打给猪奶奶吧，她可以帮助我们。猪爷爷的手机掉进了水里。你好，我是猪奶奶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怎么办？我们得想办法给猪奶奶传个话。给猪奶奶传个话。波利可以飞去奶奶那里。真是个好主意，佩奇。我可以来教波利说些什么话呢？猪爷爷说。猪爷爷说。救命，救命。救命，救命。你们看到了吧，小菜一碟。猪爷爷说，小菜一碟。你这只糊涂的鹦鹉。你这只糊涂的鹦鹉。你好啊，波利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猪爷爷说。猪爷爷他都说了些什么？哦，救命，救命。哦，我的天哪，猪爷爷肯定是需要帮助。狗爷爷。你好，猪奶奶。猪爷爷需要一些帮助，拜托了，你能去救他吗？夫人，这将会是我的荣幸。太好了。你们好，是你们需要我的帮助吗？可能吧。需要用我的生锈的船把你救出来吗？是的，拜托你了，狗爷爷。接住这个，船长。遵命，船长。狗爷爷是猪爷爷最好的朋友。奶奶，是波利告诉你我们需要帮助吗？是的，波利是只非常聪明的鹦鹉。说，我是一只聪明的鹦鹉。我是一只聪明的鹦鹉。汪汪。